就在近日，网络上传出了几张42岁的知名艺人章子怡的最新写真大片照。由于她在这一次的写真当中罕见的挑战了短发造型，并且佩戴着价值2000万的钻石项链，而让不少人都纷纷热议了起来。在某个品牌的官方社交账号上，他们在发文中先是介绍了章子怡的这一次写真，然后就在发文下方搭配了几张照片。在他们分享出来的照片中，章子怡身穿着一件白色的薄纱长裙，并剪着一个干净利落的短发，而她的那一身打扮从远方看过去不仅是非常的有时尚感，并且还大秀出了她那迷人的美背。有的人在看到了这个造型之后直接称赞到了她别有一番韵味，而且颇有一股犹抱琵琶半遮面的美感。然后在她的另一张照片中，则是她的上半身近照，大秀出了那白皙紧致的完美好皮肤。她在照片中把目光随意的望向远方，然后在脖子上和手上以及耳朵上佩戴的珠宝非常抢眼。他所佩戴的每一份珠宝不仅都在闪烁着光芒和分量足，而且珠宝当中的色泽与做工都很精细，让人看了都十分的羡慕。并且据说他所佩戴的这些珠宝总价值加起来都超过了2000万，难怪看到他的耳朵都像是被耳环中到了变形一样。不过他这一次挑战的短发造型整体的镜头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没有让大家感到失望。而且还有细心的网友直接在网络上扒出了那套珠宝的价值，看了让人表示羡慕。在网友的透露中可以看到了，他那套项链总共有136克拉的重量，而每一克拉的价值就已经是15万元左右了。因此他所佩戴的那一套项链的总价值算下来的话在2000多万这样子，相当于把两套别墅挂在了身上一般。但也可以看出了，他与主办方都非常的重视这一次的拍摄，因此才会如此的出手阔绰。然而章子怡在这样的打扮下也是很难让人看出了，如今的他都已经是42岁的年龄，可见他在平时的保养当中也是下了不少的功夫。不过这一位颜值好看并且曾在国际上获得过多次大奖的章子怡，在今年却首次的转型当起了导演来。了解和关注她的人都知道，在最近正火热拍摄的那部《我和我的父辈》，她就是其中的一个导演，而且还亲自上阵出演了当中的角色。从他们的一张宣传海报中可以看到了，她这一次将与黄轩出演一对夫妻，相信又会给观众们带来不一样的精彩。而且汪峰作为她的丈夫也是在自己的社交账号上发文大力支持了她所导演的作品。汪峰在发文中大赞了她的能力，并让别人都感觉到了这一个宠妻狂魔又再一次的给观众们撒下了狗粮，力挺妻子的同时还不忘高调的秀一次恩爱。那么在你的心目当中，你对于这一位如今化身成为导演的章子怡有什么不同的个人看法和评价呢？